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济世群生造三千，公正无私可达天，佛用真经传万世，佛法无边化大千，真经应运出，灾消解除大道尊，修身化世立功勋，八八圣贤记，佛圣先真发慈悲，德泽群生得光辉，东来紫气展，普渡三朝开妙学，应身下凡施天然，中途有缘分，继往开来万八春，白羊鸿运道现存，青红运已盈，阳光普照道德阳，万般咸阳运大同，家家佛光照，灵山如来净观照，无师指点路一条，千经万典有，未闻真经说因由，有缘名声会相求，开泰白运白羊运，佛经说破朦胧云，善智自此自止离苦轮，二六十首一，五气招元一季飞，莲花座上会丹池，尊者本罗汉，丈六金身照世间，济人醒世归依安，心明善男女，经文悟透莫迟疑，受师点化脱苦之，邪智中庸病，心诚法经奉佛名，一切灾殃化作尘埃，道大为天大，至尊至贵点灵台，应运开泰万象财，善知慧明朗朗，立身行道内外功，理正市民天下通，古今谁无错，过物但改入善科，科成过后补海淘，市农工古智，智心常念福德高，阖家平安万事和，经文虽浅近，不可视为顶上云，奉行真经脱苦轮，心诚前拜送，消灾解厄离苦障，逢凶化吉定真祥，朝夕诚心念，心明神清身不颠，万病解却孽不缠，念经心头正，驱邪除秽事安宁，福禄前缘亨利贞，诵此活佛经，福慧双增长，诵此活佛经，子孙得安宁，诵念活佛经，功名利禄得平步，诵得真经文，永世化为吉，若为父母诵，父母得长寿，若为亡魂念，亡灵得超生，若为亲友求病殃，病殃得安全，全家老幼同生念，老幼保安康，诵念济公真经，免灾又消难，诵得济公真经，觉悟第一仙，真经广布十方界，诸尊菩萨同赞曰，济公活佛大慈悲，为救九六众元灵，了却人生死生路，济
公活佛焉，家中有本真经，可保平安。不诵此经，奉上神桌，却保儿，却除邪魔永消灭。真经真诚诵此经，不经说经典，功德无量福无边。老幼堪安寿延年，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时叩首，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济世群生照三千，公正无私可达天，国用真经传万世，佛法无边化大千，真经应运出，灾消解除大道尊，修身化世立功勋，八八圣贤记，福圣先真发慈悲，德者群生得光辉，东来紫气展，普渡三朝开庙玄，应生下凡施天然，中途有缘分，继往开来万八春，白杨应运道现存，青红运已盈，阳光普照道德扬，万般显扬运大同，家家佛光照，灵山如来净观照，五师指点路一条，千经万典有，未闻真经说因由，有缘名师，名师会相求。开泰白杨运，佛经说破朦胧云，善智遗址离古伦，二六十首一，五气招元一季飞，莲花座上会丹池，尊者本罗汉，丈六金身照世间，济人醒世归依安，心明善男女，经文悟透莫迟疑，受师点化脱骨枝，邪治中庸病，心诚把经奉国民，一切灾殃化作尘，道大为天大，至尊至贵点灵台，应运开泰万象财，善智慧朗朗，立身行道内外功，理正市民天下通，古今谁无错，货物当改入善科，科成过后无海淘，市农及公股，至心常念福德高，阖家平安万事和，经文虽浅近，不可视为顶上云，奉行真经托古伦，心诚前拜送，消灾解厄离苦障，逢凶化吉地真祥，朝夕诚心念，心明神清身不颠，万病解却逆不缠，念经心头正，驱邪除秽是安宁，福禄前缘亨利贞，诵此活佛经，福慧双增长，诵此活佛经，子孙得安宁，诵念活佛经，功名利禄得平步，诵得真经文，永世化为吉，
若为父母送，父母得长寿；若为亡魂灭，亡灵得超生；若为亲友解，求病殃，病殃得安全。全家老幼同生念，老幼保安康。诵念济公真经，免灾又消难。诵得济公真经，觉悟第一仙。真经广布十方界，诸尊菩萨同赞曰：济公活佛大慈悲，为救九六众缘灵，了却人生死生路。济公活佛曰：家中有本真经，可保平安。不诵此经，奉上神桌，却足邪魔永消灭。真诚诵此经，不经说经典，功德无量福无边，老幼康安寿延年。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时空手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手。恭诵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亲，灵宝齐鲁灵山地，拈花印证考三圣，落在中原三星地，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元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不及途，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母，九年圣教归上圣。天花老母垂玉线，梭元显化在古东。南北两极连中绪，混元古彻在中央。老母降下通天窍，无影三前对河童，婴儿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耳点铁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修听邪人胡说话，劳酸一马念无声。老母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貌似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助，赦罪三朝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千点魂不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金陵三十六元驾，五百灵官紧随跟，扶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四海龙王保佑香儿得安宁，变到哪里去了？北方真武为将帅，金脸红发显神通，扯起皂渠真日月，头顶三斗宝星，威震北方
挂甲兵，搭救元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山阳弥勒尊，吾皇赐令记下身，收服南眼归正中，来往道下真严重，传下当来大藏经，婴儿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两遍得超生，持念三遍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羞耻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弟子信誓训礼请。弟子赵长明。弟子赵长明。变成上座天宫的公转车，回向于天地，回向于天地，回向于诸仙，回向于父母丈夫，回向于父母，回向于子女，回向于子女，回向于子女，恳叩请辞，恳叩请辞。弥勒祖师，南海古佛，南海古佛，济公活佛，济公活佛，月会菩萨，月会菩萨，慈悲作主，慈悲作主，祈求战争止息，祈求战争止息，世界和平，世界和平，祈求风调雨顺，祈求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国泰民安，世所至道，世所至道，圣慈昭阁采纳，圣慈昭阁采纳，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各位顶禅师，各位领任，各位组长，各位前贤大德，或许今天晚上学习到此结束，谢谢离乡结学，谢谢你。好，大家晚安。好，大家晚安。感恩哦，晚安。哦，徐讲师晚安，前贤们晚安，感恩哦，前贤慈悲啊。各位前贤晚安。哦，你又是有前贤的，晚安晚安。各位禅师，各位领任，各位副领任，各位组长，各位坛主，各位讲师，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大家晚安。前贤们晚安，前贤们晚安。前贤们晚安。